這兩條分別服務新市區跟新化區。新市區比較缺乏往西邊安南區的棒球場啊，或者是安南醫院。這次我們新闢的服務的新市區的這一條呢，主要是把新市區這個市區的這些長者啦，這些這個學生啊等等的服務呢，往西邊走那所以可以服務到新市火車站，可以去和顺轉運站，還有安南醫院。因為新化區目前已經有2條小黃公車路線，新化本來就是公共運輸的樞紐，所以我們這次也利用小黃公車驅動性高的這個特性，那開設了這個新化區內的循環式的小黃公車路線，可以讓新化區的居民呢，透過這個路線來到新化總站，再轉乘這個綠幹線以及其他的綠支線我想對於居民的這個公共運輸的服務的缺口的補足也是非常重要。小黃公車它可以開進去比較小型的社區裡面，去接送那些行動不方便的長輩去買菜啦、就醫這樣子服務，這樣比較便利民眾這樣子的服務。這小黃是做好的啦，小黃公車的車位的車費是公車的價錢26塊起跳。咱新化有這條幹線感覺做好啦。咱也要去婚禮啦，要買菜啊，要去迎空方面攏做需要。像阮太多城區的婚禮，咱就當直接去婚禮啊學生來上學的一個方便使用，再來真大的效益是咱區內的長者不管是要來市場也好要去來就醫也好還是拄好有代志要來出外，攏會當來使用這種小黃公車所以這種小黃公車開通對阮新化來講地方期待已經足久啊。掌握市政3分鐘，台南進步向前衝。3、2、1，大台南小黃公車綠33、綠34正式。小黃公車是滿意度高達90%以上的民眾最滿意的公共政策，所以呢，對於台南民眾來講，因為地理比較大，面積又廣，所以我們需要服務比較偏鄉那但是運量又沒有達到非常聚落人沒有非常多的地方，所以說我們用小黃公車來取代大型公車，取它的靈活性、機動性，跟它对於環境比較友善的地方所以說我們對於民眾來講，享受也升級了，從大客車大巴士變成了這個小客車享受升級。對政府來講，費用減輕；對業者來講這個生意又做得到。所以說可以說是多贏的局面。我們實時檢討、實時優化，能夠採取固定班次之外，也採取預約制，能夠讓民眾都能夠有更多的這個搭乘。那這個尤其是採用敬老卡的話，是無限里程免費這中間連接了轉運站，連接了火車站，又連接了這個醫院或者是棒球場，這些對於民眾來講都是非常適合的。歡迎大家來搭乘小黃公車。大家好，我是楊淑懷，歡迎收看8月10號禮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聞。台南藥劑這幾天攏創下全國上高溫紀錄。台南市府10號啟動高溫關懷行動，市長黃偉綽帶領市府團隊前往藥劑探視大氣中輩，關懷生活以及健康狀況，並發放電風等防潮傘物資，提醒長者愛做好預防措施。今年受到氣候變遷影響，極端高溫已經變成城市治理的重要課題。尤其對着高齡者、獨居長者以及弱勢族群，更需要社會共同關心。台南市除了持續推動教體訪視、電話問安以及網絡宣導以外，考慮到弱勢民眾可能因為經濟因素無法度採購冷氣使用，台南更是率先全國推出高溫微型保險，希望增加對着弱勢保障。我們開辦了微型高溫保險，那針對中低收的部分，那特別加以關懷，因為現在天氣這麼熱，那有時候
中低收、低收，他們也沒有錢買冷氣，也沒有錢付電費，所以呢，我們特別對於這個，如果他們需要緊急協助的話，那個保額是1萬塊錢。那所以呢，對於低收、中低收的民眾，應該有一些直接立即的幫忙。那今天我們也特別贈送一些涼風扇，這樣子能夠有適當的降下溫。那如果說碰到高溫，尤其現在夏季的時候，我們也會提出適時的這個警示，希望他們也能夠有比較好的地方可以去。除了率先全國推出高溫危險保險，市府今年再度吸收環境部建立全國首創的 AI 室內高溫預警關懷機制，運用人工智慧預測未來3到6點鐘室內溫度，並結合大數據分析，讓第一線消防人員會當提前掌握高風險對象，將關懷服務為被動應變提升到主動預防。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為了完善地方公共建設，提升居民生活品質，藥劑區德功能活動中心新建工程10號舉行動土典禮，市長黃偉綽甲地方各界共同見證工程正式啟動。該新建活動中心毋但活化市中心用地公有土地，未來嘛將整合里民活動、體育服務、防災以及德功能教小等機能，打造成山城新據點。藥劑區的藥劑里甲藥店里現有人口總計有5157人，佔全區人口將近一半。兩里目前所使用的活動中心設施甲建築攏已經真老舊，長期以來無法度滿足里民的需求。為改善這個狀況，市府甲相關機關歷經多年協調，整合土地資源後，最後選擇了藥劑各種舊宿舍用地，興建多功能活動中心。和限地空間轉型為服務市民的重要公共設施。一動土，開地平安，根深蒂固；二動土，動土順利，一切平安；三動土，工程圓滿，禮運昌隆。把玉井國中原來的這個舊的宿舍，然後拆除之後改建。那1、2樓是活動中心，3樓是這個公托，所以說這個對於附近的許多民眾，的這個生活的滿足，都應該有蠻多的這個幫忙，而且也成為周邊的許多活動舉辦，或者是民眾來參加，或者舉辦那什麼專業的團隊啦，或者是其他的學習的一個中心。那這個多人中心預計大概是400個工作天，希望能夠在盡早的時間完成，那能夠如期如實完工，提供玉井區的民眾一個非常好的休閒活動的場所。這個工程總經費達到7900萬，規劃興建地上3層樓建物，總樓地板面積353平，專案預計在117年完工。除了設置里活動中心、辦公空間、災防備援中心以外，在3樓嘛有規劃設置公托中心，預計自118年起，會當收托0到2歲幼童24名。我們透過多元服務整合，提供地方更較完善的活動甲交流空間，強化山區藥力支持、社區照顧以及災害應變量能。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嘉義區嘉義鄉郵局搬新厝10號舉行路線啟用典禮，提供在地鄉親更優質舒適的車工環境。在嘉興國小人才町，甲着嘉興里社區舞蹈表演的精彩演出，為嘉義鄉郵局的路線啟用來揭開序幕。包括立委郭國文、議員蔡秋蘭、蔡蘇秋金、彭一峰、陳坤和、謝淑凡等多位的民意代表，嘛攏共同出席揭牌甲着啟用的儀式。剪彩。上禮拜呢，有一個最資深的郵局，郵便局，一個129年，這個是剛誕生，兩個郵局呢，分別都在我們嘉義地區。那麼期待呢，在嘉義地區呢，可以看到新舊並存，看到最先進的進步，也看到最傳統的保留。那我們期待這個以後的郵局能夠發揮它該有的一個公共服務，也
恭喜我們嘉里新所有的這個好朋友，這終於的希望終於落實。台南郵局所管的嘉里新郵局，在民國60幾年新組啟用，一直到民國109年買地來登記。規棟2樓的建築物，唔定要用入歷史的建築，更加有在地鹽分地帶的設計理念。經過整個的設計規劃新建一直到驗收這個冗長的程序呢，今天好不容易呢，這個嘉里新郵局圓滿的做開幕，在啟用為當地的民眾服務。那這幾年呢，中華郵政一直都非常的在積極的推廣這個數位金融，還有智慧物流啊。那我們這個台南地區前一陣子芒果季，接着我們很快就來到了文旦季。那台南郵局呢，在邱局長的這個帶領之下呢，也會積極的提供更多更貼心的服務啊。新局處在設計時，除了提供無障礙通道、甲着樂齡優先的設施，未來更規劃出租職位的空間。希望會用帶動地方的活化，成為社區居民上信賴、上便利的好厝邊。另外，在慶祝開幕，嘉里新郵局嘛推出抽紅包的活動，民眾只要臨櫃辦理郵政的壽險、集郵等相關的業務，滿額等會得到幸運抽紅包的資格。現場準備了真濟實用的精美禮品，數量有限，抽完為止。台南新聞林根採訪報道。為了協助安南區無社區關懷據點的國里，每個月同款有休閒健康的課程，會當予時代行出戶外學習。資濟基金會甲頂安社區發展協會合作舉辦慶生會，予長輩重視樂齡生活。7號在頂安社區活動中心相當熱鬧，因為資濟慈善事業基金會配合頂安里辦公處，每個月一擺樂齡學習課程。這回邀請天王樂團再來慶生會，後來參與的長輩攏嘴笑目笑。為了感謝兩個單位配合，布建社區關懷據點，讓長輩賣開佇厝內行出來做伙同樂。安南區長魏文貴除了代表市長到場打紅榜，會長嘛變成囡仔王，親自帶動唱人唱會打卡尾，氣氛相當熱熱。安南區非常重視這樣子關懷據點的活動，那今天區長也特別來到這裡，除了張貼感謝紅榜以外，也利用機會來跟這些長輩互動，也期待我們安南區未來更多的社區來推廣我們的關懷據點。感謝咱的資濟需要所推動啊，吼，整個安南區會當活絡起來，會當老人會當講每一天會當笑，會當快樂，安尼身體還會用，身體還會平安。資濟除了每個月進駐頂安社區，在安南區也有海勢、鹽田、南興等3里。雖然師兄師姐等志工攏是60-70歲退休的長輩，不過維持健康活力，就希望帶頭延緩老化。你看今仔日的長者真快樂，所以他們等於了互相相報，厝邊就更較儕人來做伙來參與活動。目前在頂安社區，資濟是規劃每個月一擺課程，不過因表示一旦人數加添，有機會調整2禮拜一擺，充實長輩樂齡的生活。台南新聞軍籍採訪報道。旅遊景點、私房秘境攏底家，特色美食樂利哉。生活時事搶先報，中嘉新聞週報，深耕在地，放眼全國，掌握最新地方資訊。每週6下午1點，就在高雄都會台。配紙佇發作的時陣，毋但影響日常生活，更降低患者生活品質。新台病院根據研究證實，若是會當接受神經阻斷手術，不只會當降低患者的痛，同時嘛會當減少相關藥物的使用。新台病院麻醉部醫師謝佑蓮表示，
超過90%的急性帶狀疱疹的患者會經歷急性的痛痛，在經過治療以後，也是有超過2成的患者痛痛會持續超過3個月，變成真歹治好的疱疹後神經痛。不過現在會用運用神經阻斷術，透過超音波的導引，將局部的麻醉藥加到類固醇注在神經的周圍，唔但會用阻斷痛痛，嘛會用減輕神經發炎的反應。這種急性的帶狀疱疹疼痛，我們一般是使用抗病毒藥物，還有口服的止痛藥物做治療。但是這些藥物的限制是在很多情況下是沒有辦法，就是讓這個劇烈的疼痛有效的改善。那我們這個神經阻斷術是在醫師在影像導引，我們比較常用的是超音波導引，在超音波下面看到神經肌肉血管，然後把藥物直接打在神經附近來進行止痛的效果。那這個神經阻斷術它的好處是，只需要一點局部麻醉藥跟類固醇就可以達到很好的止痛效果，然後也不會有全身止痛藥的副作用，像是頭暈啊、嗜睡、噁心、嘔吐這一些。醫師強調，痛痛是身體發生異常的警訊，但持續劇烈的痛痛會嚴重影響到生活的品質。面對急性的帶狀疱疹，應該趕緊就醫接受抗病毒的治療。若痛痛劇烈，或者是吃止痛藥效果有限，會用進一步到疼痛科的門診來評估。台南新聞李英根採訪報道。第2屆 FJM 國際雙年會9月19到18將佇咧台南登場。高潮少新婦專人發展協會新舉辦愛心公益推廣活動，提整體國際盛會來暖心。活動當中，除了安排腳部健康法體驗，也傳達對健康較好出發，進一步把關懷落實佇咧人甲人之間的理念。師傅手法是練的做腳部啞鈴，8月8號父親節這天，高潮少新婦專人發展協會舉辦愛心公益推廣活動，來自全台各地成員共同捐贈24萬，希望推動腳部健康法。真正無神父的方法，現在已經進化成一個非常有組織、非常有系統的一個操作的方法。那麼它真正呢，它是一個反射學。所以在國際間，我們稱為說 FJM 叫做 Father Joseph Method of Holistic Reflexology， 就是全人反射啊，全人反射講的就是身心靈的一個反射健康法。FJM 對1979年由高潮少新婦引入台灣，強調預防勝過治療，透過刺激腳部甲手部的反應區，提升自我恢復能力。2024年在花蓮舉辦第1屆 FJM 國際雙年會，今年9月19到18將佇咧台南辦第2屆年會，以 FJM 全人反射領域的國際社會責任為主題。反射學這個東西在國際間是被定位的非常的清楚而且明確，非常清楚而且明確，它不是按摩，所以我們吳神父呢，經過這40幾年，他自己本身不斷的練習、不斷的淬煉啊，不斷的研究發展之後，也就是到了他的晚年，他74歲的時候，他才開始籌立協會。協會希望透過國際研討會模式，提供全球專家觀摩交流平台，進一步發展台灣 FJM 佇社會服務工課、甲護理、長照以及輔助醫學運用模式，協助在地社會團體更多元的照顧治療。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咱台南家扶中心在地服務滿60天，為着因應社區多元化的服務，需要運送物資甲人員。不過即馬的車輛已經無夠使用，所以國際獅子會300醫院區甲台南市延平獅子會聽到中心的需求，特別捐贈一台專車，10號正式舉辦捐贈儀式，場面相當溫馨。
南台南家扶中心曾經在地服務已經屆滿60檔，守護無數弱勢家庭度過生命的困境。為了讓人力甲物資順利進入社區，這台全新的扶油專車正是因迫切的需求，避免現有的老車過路，影響安全甲服務效率。而背後的關鍵者，就是國際賽主會300億灣區甲台南市延平賽主會愛心力量，10號上午雙方正式舉辦觀車儀式，這賽車賽者攏踴躍出席見證，提供南台南家扶安心更親懷弱勢服務。這才小小的一個捐贈的一個善的行為，可以喚醒我們大台南所有民眾，對我們家扶中心也好，但我們大台南的所有社會服務也好，在我們的人事物上都可以，在各位可以的能力範圍內，可以大家來一同做社會服務，讓我們所有的大台南的人事物都可以往非常美好美善的方向去進行。南台南家扶中心在我們台南地區已經深耕60年了，有很多的地方都必須要有車輛運送物資到各個地方幫助需要幫助的人。那這一部扶油專車呢，也給我們南台南家扶中心注入了一股很大的正向能量。國際賽主會300億灣區甲台南市延平賽主會強調，只要社會角落有需要，賽友得參與投入。這回南台南家扶扶油專車的關鍵，竟是延續賽主會公益愛心，讓因當年為社會付出，關懷弱勢，閣加添一筆。台南新聞軍籍採訪報道。知名素食品牌全新數位店型正式進駐新港站外台南新天地。150公分的數位點餐螢幕，動動手指點選想吃的壽司。壽司郎全台第4間，也是南台灣第1間。全新 Digiro 數位回轉壽司店型正式進駐新光3越台南新天地。瘋狂點擊螢幕上掉落的鮭魚卵，取代部分傳統回轉壽司的呈現方式，讓消費者透過大型螢幕瀏覽餐點，完成點餐，再由數位回轉鏈快速送餐至座位。用餐過程中達到指定進度後，也將隨機啟動互動遊戲，增加娛樂性。我覺得蠻特別的，就是因為有大螢幕點餐，然後有遊戲可以玩，這樣。也居然有辦法想到可以把這個壽司去做電子化，而且避免了那個不乾淨的問題，然後還有一些衛生上的疑慮。壽司郎配合新店開幕，除了祭出多項優惠，也同步公布2025年台南熱銷商品。在眾多品項中，由生鮭魚奪下冠軍，再來是蒜香花枝天婦羅、炙燒起司鮭魚、鮭魚以及炙烤鹽味生鮭。其實我們都還是會根據我們每一次開店，然後去做一個考量。那因為台南這一邊的話，我想就是其實真的不只是在地的台南在地的消費者，其實也還蠻多觀光客也都會來台南這邊做消費嘛。對，那也是希望說借由這一次的開店，希望可以讓更多人可以體驗到這個新的數位的回轉壽司。因應餐飲數位化趨勢的重要布局，壽司郎希望透過科技提升點餐效率，優化消費體驗。未來也將依市場回饋，持續擴展數位店型。記者陳懷台南報道。感謝你收看8月10號的中嘉台南地方新聞，我是楊春懷，咱再會。刚桃，只來1天也可以保職災保險嗎？可以。啊，我們不是公司，這樣也可以加保哦。可以。加保職災保險會不會很難啊？一點都不難。
可以通過統一超商 iPhone 機台申報，或透過電腦、手機上勞保局官網申報。代為申報特別加保的職業工會也能辦理。繳費完成，保障生效。實際從事勞動人員也適用於特別加保哦。特別加保真便利，臨時上工好安心。濃煙是火場內的頭號殺手。我們用1:1打造居家的實驗屋，用2間房間來做對比的實驗，一間門是開着，一間關上門。如果已經看到濃煙，關好門，等待救援才是最安全的選擇。發現火災時，當你看到濃煙了，請盡速將房門關上。1號選手出場，信心十足。挑戰失敗，騎車上駕訓，安全不靠運。2號選手考場練習，看起來有些緊張。是過關了嗎？挑戰失敗。騎車上駕訓，安全不靠運。待考區2人組第3次報考。這次如果真沒有考過，我就不要考了。我有辦法。騎車上駕訓，安全不靠運。現在報名還有補助哦。你聽過指差確認嗎？交通部於112年3月起，已全面要求運輸業駕駛人應落實路口停讓行人，並要求大客車駕駛人於路口要執行指差確認。另外，大貨車駕駛人也於113年8月擴大響應，轉彎暫停，安全再行運動。大型車輛路口應停讓，指差確認，安全有保障。好帥哦！新車酷吧？你好像忘了些事哦。哦，你不知道嗎？微型電動2輪車要懸掛牌照、投保強制險，還要你滿14歲，戴安全帽才能上路哦。什麼啊？有這麼多規定哦？沒錯，微型電動2輪車需經審驗合格、領用及懸掛牌照，並投保強制險才能上路。而且要遵守慢車交通安全規則，不超速、不雙載、不酒駕、不擅自改裝，違反者將處最高5400元罰鍰哦。這麼嚴重啊！還不趕快去辦理？我馬上去。微型電動2輪車掛牌投保，滿14歲缺一不可。內政部警政署提醒您。阿媽你好，我是來給你送消防平安的，這是阮厝內24點鐘的保鏢。伫第一個時間，伊會當甲咱，若像甲咱叫醒同款，互咱知影講哦，隔壁有狀況發生。助警器有分偵煙室與定溫室，分別裝置於居家的不同環境。助警器是居家防火的預警防線。安裝完成，按鍵測試，它將成為居家的守護者。安裝助警器，5增5保庇哦。又有人上當了，有錢要進來了。只要你敢領，警察一定抓到你。抓到也不會那麼嚴重啊。打詐新4法上路，嚴懲詐欺犯，騙越多關越久，最多關12年，最重罰3億元，提高假釋門檻，犯3次不得假釋。要讓詐騙集團想騙的不敢騙，已經騙的會被抓，騙到的沒得花。守護詐騙被害人，提供被害人多元協助，有疑慮就打165，讓政府來幫你。打詐新4法，加重刑罰，共同打詐。很棒，單光隨手關燈還不夠，換裝 LED 燈泡可以再省68照明用電，清潔濾網可以再省18冷氣用電。等下課多點就可以看更久的卡通了嗎？不是為了留下更好的世界給你。爸，我愛你。我也愛你。投資型詐騙。你是否曾經在社群網站上看過一些關於輕鬆賺大錢的廣告？事實上，這類型的詐騙手法往往以快速致富作為賣點，吸引被害人上當，並以不真實的小額獲利，逐漸降低被害人警戒心，引誘被害人開始大量投資。等到被害人真的大量投資之後，隨即捲款而逃。千萬別上當啊！輕鬆致富多陷阱，腳踏實地最實在。避免陽光直射，距離牆面10公分以上。定期清冰箱，讓內部冷氣流通。溫度設定26到28度，家電扇助循環。睡覺定時4小時，濾網2周洗1次，提高降溫效率。更換 LED 燈具，省電50%。
隨手關燈，選購有節電標章、效率1級的產品。隨手關燈，節能減碳，減輕地球的負擔。公務人員依法行政，行使裁量權，做成行政處分，而民眾不服時，只能提起訴訟。